怎么在这里？我要换手机啊，看不出来吗？换手机？你手机又怎么了？我手机的屏幕裂掉了。哎，不对啊，为什么会变这样？你怎么摔的？有人生还是惨。我不知道你人生有多凄惨你可以讲出来听一下吗？但是我觉得这只手机是最好用的。哦，这只手机是老古董嘞，你怎么还有？哦，你爸的手机，你到现在还保留着？对。它对你来讲是一个故事吗？它对我来讲应该是摔不坏吧？那你还有没有其他理由？有，拍照模糊到连我脑都认不出来。那还有理由3吗？理由3是我每次自拍的时候都已经取消我的容量了，就是它拒收啊。它拒收，它的画质就不是很好。OK， 那我觉得这个理由非常的充分呐。啊，还有其他吗？那理由就是我想换手机。不对，我觉得这样子又要花钱，你不会心疼吗？不会啊，我的新手机也到了。哦，在这里。哎，真的假的 ？iPhone 17，金色传说。哎，这个是大家现在最多人会买的。那你觉得现在女生用什么理由换手机我3个理由应该大家都会跟我一样。我是摔到手机，一半就是照片容量储存不够，就会来想要换手机。这个就是因为它的电池掉电度太快了，我觉得蓄电能力没有那么好，所以我就想换手机。我们问一下观众们、粉丝们，他们愿不愿意让你过？好。